来了哦！今天在桃园国际棒球场的观众人数是一百一百亿，一百一百亿，一百一百亿，一百一万八千一百八十一人呐、啊！哦，有节奏，有节奏，对对对，一八一八一啦。所以钟老师刚刚编的，我们在里面跟大家报告一下。对对对，那这个就是 tempo、哦、有 tempo 有 tempo， 一八一八一。我们刚刚就听到就是说中间就那边一八一八一。庄家人生赶上时代潮流，对对 对， 對，有 tempo 有 tempo， 老翁老爷破头刀，嗯，当然也要跟大家报告，这个是破纪录的一次了，对对对，因为过去不到一百，应该说不到一万八千人啊，只有一万七千多人的一个纪录。那今年呢，中华职棒24年的明星赛观众人数，进场观众人数是打破纪录，史上最高。